人 Joshua 恋爱传闻后，首次在 Weverse 晒照，向粉丝们展现健康的样貌。写下今天克拉也辛苦了，不论是公司或是艺人方面，都对于恋爱传闻没有任何的回应。在经历了卡车大战抗议示威之后， Joshua 云淡风轻的发言引发部分网友在韩国论坛上的批评，觉得 Joshua 装没事就想蒙混过关，真是历代级的厚脸皮。但粉丝们觉得经历风波后，仍然愿意留下来支持他的都是真粉，不论是接受恋爱的粉丝，或是坚信他没有恋爱的粉丝，都认为他愿意在 Weverse 上更新，已经是努力对粉丝负责的行为了。而网友们则认为 Joshua 要更加倍的对粉丝们好，才不会辜负这些人对他的不离不弃。